在唱最后一首歌之前，当然一句话，谢谢每一个远道而来的你们。虽然这个演唱会有很多的不足，但是我也很尽力的把它做好，希望你们能够喜欢。也谢谢你们愿意陪我长大，愿意等我回家。今天我想告诉你们的是，你们也是我的骄傲。会的，大家一起来。走的那天装作错，他看见你是来变化，本该留在你的身旁，醒来不知身在何方。你说男人要有理想，我说不会让你失望，看着家乡和你
谢大家。最暖的胸口，谁忘了？我怀念的是。
说什么了，因为有些话在现场没法说，怕自己说不出口。其他他们哭了，说好要刚都不许哭。其实说了什么，今天确实经历了很多事情，然后有些事情也让你为我担心了，但是从中我真的也学到了很多。那我觉得自己之后会变得更好，然后也谢谢你们一次一次在背后支持我、挺我，给我带来了满满的感动。那马上就要开学了，说实话心里会有些忐忑，不过去到一个新的环境就慢慢适应了。这些未知其实都让我还是很兴奋，但是我觉得我自我检讨一下，我觉得我做的不好，就是平时吃饭有时候不规律，然后睡觉睡得比较晚。上学这些习惯都需要慢慢改过来了，不然得有我担心了。我18岁的生日的时候，那时候说我要生很多的宝宝，写很多的歌。那我觉得以后我也一定会做到的。我希望你们也一样，就是在自己喜欢的道路上一直追求，一直追寻，不要放弃。那现在我刚刚车刚刚开出来，然后离场馆没有多远。如果你们有什么话想跟我说的话，就一起说吧。3